欢迎来到我们的选举简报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刘英子。今天的第一条新闻是关于圣卡洛斯阿帕奇部落强烈反对众议院通过的保障美国选民资格法案。这项法案要求选民在联邦选举中提供照片身份证明，这对于原住民社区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挑战，因为他们常常缺乏必要的身份证明文件，这可能会进一步降低他们的投票率。部落认为这项法案削弱了1964年民权法案、1993年全国选民登记法案和1965年选举权法案的保护措施。接下来的新闻来自底特律，总统拜登在集会上猛烈抨击特朗普，并表示他将继续竞选连任并有信心获胜。尽管有19位民主党议员呼吁他退出竞选，但拜登在集会上表现得十分坚定，并对特朗普的政策提出了严厉批评。最后一条新闻是关于马斯克向支持特朗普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捐款，这显示了他在美国政治舞台上的影响力和向右倾的政治立场。这笔捐款的具体数额虽然尚未公开，但被认为是相当可观的金额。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Yahoo US 报道，圣卡洛斯部落反对美国众议院通过的保障美国选民资格法案 SAVE。该法案由共和党提出，要求联邦选举注册时必须提供照片身份证。圣卡洛斯阿帕奇部落认为，这一法案将进一步剥夺原住民的投票权，因为许多原住民缺乏获取身份证的资源和便利。部落主席特里·兰布勒表示，这一法案是不合宪的企图，旨在压制原住民的投票权，尤其是在2020年选举中原住民投票率高涨的背景下。该法案规定的合格身份证包括护照、军人身份证、出生证明等，而大多数原住民使用的部落身份证和驾照则不被接受。南华早报报道，乔·拜登在底特律的一次集会上强烈反击了外界对他退出总统竞选的猜测，并试图将注意力转移到对手唐纳德·特朗普身上。尽管拜登在北约峰会上的表现引发了对其健康和精神状态的担忧，但他在底特律的集会上表示他将继续竞选，并相信自己会赢。拜登在集会上强调，他是最有资格竞选总统的人，并呼吁媒体关注特朗普的谎言和2025计划。拜登还表示，他的竞选团队将继续努力，向选民展示他是最适合对抗特朗普的人选。CBC 报道，美国总统乔·拜登在底特律的竞选集会上简要介绍了他第二任期的首个100天计划，包括恢复罗素·韦德案的裁决，使其成为法律。他还计划加强社会保障和医疗保险，提高联邦最低工资，并通过关键的投票相关立法。拜登在集会上多次抨击特朗普，强调美国不能再承受4年的特朗普总统任期。尽管面临民主党内部要求他退出竞选的压力，拜登在集会上明确表示他不会退出，并得到了加州州长加文·纽森和众议员詹姆斯·克莱本的支持。集会结束时，播放了汤姆·佩蒂的经典歌曲《我不会退缩》。Yahoo US 报道， Meta 宣布将解除对唐纳德·特朗普社交媒体账户的1月6日事件相关限制。这些账户包括 Facebook、 Instagram、 X 前称 Twitter 和 YouTube。 尽管这些账户恢复了正常状态，特朗普仍然主要使用他自己的社交平台 Truth Social。 Meta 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解除限制是因为特朗普在恢复账户后没有继续违反平台规定。这一决定是在特朗普威胁 Meta CEO 马克扎克伯格入狱后做出的。 Meta 是最后一个解除对特朗普账户限制的主要社交媒体平台。尽管他的旧社交媒体账户现在恢复了并拥有数千万粉丝，特朗普仍然主要依靠 Truth Social， 该平台自2022年2月推出以来一直是他的主要发声渠道。 The Independent 报道，英国首相基尔·斯塔默在接受 CNN 采访时表示，乔·拜登在北约峰会上的表现值得称赞。斯塔默透露，他与拜登进行了长达45分钟的对话，讨论了许多问题，并称拜登状态良好。斯塔默强调，他和英国对北约的支持是不可动摇的，并称这次峰会取得了成功。斯塔默还提到，如果特朗普再次当选，他愿意与美国人民选出的任何总统合作。尽管斯塔默曾表示另一个特朗普总统任期不是他希望的结果，但他表示会尊重美国人民的选择。此外，斯塔默还谈到了他与查尔斯国王的每周会面，称这是一种有价值的交流。 Japan Times 报道，亿万富翁埃隆·马斯克向一个致力于帮助唐纳德·特朗普赢得2024年总统大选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捐款。这一举动表明这位世界首富正利用其巨额财富在美国政治版图上留下印记。
知情人士透露，马斯克向一个名为 America PAC 的低调组织捐款，尽管具体金额尚不清楚，但被形容为一笔可观的数额。这一捐款行动凸显了马斯克从自称的政治独立人士转变为一个经常利用其社交平台 X 表达右翼观点并攻击民主党的公众人物。Yahoo US 报道，纽约破产法庭法官驳回了鲁迪·朱利安尼的破产保护申请，允许两位乔治亚州前选举工作人员开始收取对朱利安尼的 1.46 亿美元判决金。朱利安尼因在2020年选举后多次诽谤这两位工作人员而被判有罪，并在12月申请破产保护以暂停债务追讨。然而，法官肖恩·莱恩指出，朱利安尼未能按要求提供关键财务信息，甚至提交的个人消费和收入信息也存在错误和不完整。莱恩法官批评朱利安尼在破产案中也无视法庭指令，且其提交的月度运营报告中包含错误和不准确信息，甚至涉及年份错误。莱恩还指出，朱利安尼未披露其书籍合同和咖啡赞助交易的收入，表现出财务透明度的严重缺失。除非上诉法院介入，弗里曼和莫斯将能够追讨朱利安尼的资产，包括他的房产和银行账户。美联社报道，前白宫贸易顾问彼得·纳瓦罗因藐视国会罪名入狱，但预计将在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上发表讲话。纳瓦罗因拒绝配合国会对2021年1月6日国会山袭击事件的调查而被判有罪，并在3月开始服刑。他声称无法配合调查是因为前总统特朗普援引了行政特权，但法院驳回了这一说法。尽管纳瓦罗称其定罪是司法系统的党派武器化，但他仍将于7月17日获释，赶赴密尔沃基参加大会。特朗普称纳瓦罗为好人和伟大爱国者，批评他受到了不公正对待。纳瓦罗是第二位因藐视国会被定罪的特朗普助手，前白宫顾问史蒂夫·班农也因类似罪名被判刑。独立报报道，乔·拜登总统在底特律的集会上猛烈抨击共和党计划在特朗普若连任时安插忠于他的官员以实施极右翼政策。拜登表示，他将再次击败特朗普，称他是唯一击败过特朗普的民主党或共和党候选人。拜登批评特朗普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言论，并指出媒体对他自己口误的报道不公。拜登誓言不再让特朗普免费通行，并将揭露其计划。拜登警告特朗普的2025计划将对美国政府系统和个人自由构成巨大威胁，计划包括限制堕胎药物和避孕措施，并在司法部安插忠于特朗普的人以打击政治对手。拜登称，特朗普的提议非常严肃，呼吁美国民众警觉。Telegraph， 政府的早市计划是因为监狱系统长时间资金不足，监狱已经人满为患，要么不再监禁新犯人，要么让一些犯人提前释放。退休治安法官理查德·索珀对政府释放暴力犯人的计划感到沮丧，认为刑罚的威慑作用至关重要。新工党在执政期间创造了3600多项刑事罪行，这可能导致了监狱危机。移民问题也被认为是监狱危机的一部分，外国囚犯占总数的 12%。 解决移民法律问题可能会缓解这些问题。 Yahoo US， 拜登的联盟正在分裂，密歇根州的代表希拉里·斯科尔顿表示，拜登不再适合领导民主党迎战特朗普。密歇根州是拜登赢得270张选举人票的关键州，拜登在密歇根的集会前与国会少数党领袖哈基姆·杰弗里斯会面，并计划与新民主党联盟和国会进步核心小组成员通话。尽管有更多民主党人呼吁拜登退出2024年大选，他仍在坚持。拜登在新闻发布会上表明，他认为自己必须完成工作，因为有太多的事情岌岌可危。 BBC， 匈牙利总理欧尔班·维克托在没有和平计划的情况下进行了为期两周的访问，先后前往基辅、莫斯科、阿塞拜疆、北京、华盛顿和海湖庄园。他在 Facebook 上每日发布视频，宣称和平不会自己到来，有人必须促成和平。欧尔班的访问激怒了欧盟和美国的领导人，他们指责他破坏欧盟和北约的统一，并与普京和习近平走得太近。欧尔班认为停火是一个开始，但他没有代表任何人进行谈判。他的访问不仅是为了国内公众，也是为了展示他的国际影响力，特别是他的新欧洲爱国者小组在欧洲议会中吸引了来自11个国家的84名议员。南华早报报道，
6月27日，美国总统候选人乔·拜登和唐纳德·特朗普的辩论犹如一场车祸，虽然难以目睹，却令人无法移开视线。这场辩论引发了对拜登年龄的广泛讨论。尽管拜登和特朗普分别是81岁和78岁，拜登在辩论中的表现却显得疲惫不堪，引发了他是否过于年迈的质疑。历史上，中国的统治者中，活过75岁的寥寥无几。中国唯一的女皇帝武则天在67岁时登基，实际掌权长达45年。尽管她的统治受到一些批评，但总体上被认为是成功的。然而，武则天在81岁时因病被迫退位，这一年龄正是拜登现在的年纪。华盛顿邮报报道，以色列和哈马斯的停火谈判中仍存在许多分歧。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的办公室驳斥了有关以色列从加沙边界撤军的报道，称这是绝对的假新闻。尽管美国总统拜登表示对达成协议持乐观态度，但以色列和哈马斯在一些细节上仍未达成一致。内塔尼亚胡被指责故意拖延谈判进程，以避免在11月5日美国总统选举前达成协议，转移国内对其腐败指控的关注。与此同时，加沙北部的战斗愈演愈烈，数百万巴勒斯坦人流离失所，生活条件恶劣。雅虎美国报道，社交媒体巨头 Meta 已解除对前总统特朗普的特别限制，这些限制是在2021年1月6日国会大厦袭击事件后实施的。Meta 表示，当前的形势已不同于袭击事件后的紧急状态，且公司希望在11月5日选举前给予特朗普和现任总统拜登平等的待遇。这些限制曾对特朗普实施更严厉的惩罚，但自宣布以来并未被使用。Meta 全球事务总裁尼克·克莱格表示，公司在允许政治表达和避免严重人权风险之间寻找平衡。特朗普的竞选团队尚未回应这一决定。尽管特朗普在2016年选举中依赖社交媒体，但他现在更倾向于使用自己的平台 Truth Social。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ubrief.com， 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Turn on the TV screen, see the world unseen. China's on the news tonight. History in the spotlight. Scroll through my phone again. Find out where to begin.Stories from the east to west, learning from the very best. News in China every day, learning in a fun new way. From the cities to the farms, feel the heartbeat, feel the charm.Connecting hearts through every word.
story。